大家好，我们都知道肺脏主管呼吸，所以坚持疏通肺经可以调理很多呼吸系统的问题，比如咳嗽、气喘、嗳气、胸满胀痛、肺气不足等等。同时，因为肺主皮毛，所以疏通肺经也可以帮助调理皮肤问题。常见的一些过敏、怕热、体热不出汗、恶寒等等，都可以通过疏通肺经辅助调理，都有很好的改善。还有一些精神心情的问题，也可以通过疏通肺经得到帮助，比如抑郁、心烦、叹气等等。总之，我们坚持疏通肺经可以辅助调理五脏六腑。本节周老师向大家分享如何简单有效的疏通肺经。我们首先准备一根擀面杖。好，第一个动作，沿着大臂轻轻向下敲打。那么如果你的胳膊比较粗，那就适当加大点力，保持手臂上的肉有震颤感。从大臂往下敲，注意好力度，因为敲到这里的时候呢，会有骨头，一定要轻。好，这样一直往下敲，那么敲到底了，就开始进行第二个动作。第二个动作呢，是接着第一个动作，敲打到手腕的时候，用擀面杖的一端，顺着大拇指的方向推按大鱼际。那么一爱这两个动作呢，是连起来做的。好，我再向大家示范一个片完整的，先从大臂开始往下敲到手腕，接着推，好，从上面一直往下敲到手腕，然后再推，这是一次。那么做完了左边，再做右边，两边各做10分钟。做完10分钟之后呢，我们再做第三个动作。好，第二个动作连贯的往下敲，敲到底，再推一次，如此反复，总共做10分钟。那么两边都做完了，各做10分钟，我们就进入第三个动作。第三个动作的话呢，就是要点按我们的天突穴。天突穴呢，在我们锁骨中央的窝。那么点按的时候呢，也是有技巧的，不要往里按，要往下按。往下按，一压一松为一次。那么点按的时间5分钟。这里因为和肺部直通，那么点按这里呢，可以帮助清气入肺。好，以上就是疏通肺经的动作。那么在中医里，肺不仅仅是个器官，肺是一个多功能的系统，肺能宣发胃气。对于抵抗力低的人，坚持疏通肺经可以有根本的改善。好，本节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我们今天继续来说说养肺的内容。肺为娇脏，是我们身体最娇嫩的器官。那么肺居胸胁之中，在五脏最高位置，古人称之为华盖，有覆盖五脏六腑之意。肺将脾送过来的营养物质散布给五脏六腑，所以如果肺有问题，也会影响脾胃、肠道的运作。同时，肺气也是我们人体抵抗外来疾病的第一道屏障，所以我们要常常在上午起床之后做一做宣肺理气的动作，这对我们的身体健康是非常的好。那么本节向大家分享一个很好做的宣肺理气操，大家跟我练习一下。第一个动作，扩胸运动，双臂
曲肘，手肘向外扩展，拉伸我们的胸肌，这样做。那么拉伸的次数是20次，在拉伸的过程当中呢，我们要保持呼吸均匀。1、2、3、4、5。那么做完20次之后呢，我们再做深呼吸，做10次深呼吸。好，我们做完了10次深呼吸，我们就可以进入第2个动作，拍打左肺经。那么肺经的话呢，它拍打的路线呢，就在我们的手臂的外侧。那么从肩膀开始，沿着外侧往手腕方向拍打。好，我现在向大家示范。那么拍打力度要适中，不要太大力，要拍出那种弹的感觉。那么拍打的话呢，每移动一个区域，拍打10次。好，比如说从这里是一个区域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下一个区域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一直到手腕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这样子拍打就可以了。那么拍打完左侧肺经之后呢，我们进入第3个动作，弹击我们左拇指遥侧。那么我们用中指弹击。那么这个弹击呢，时间和次数都不限，弹到整个遥侧有明显的发红就可以了。好，弹完我们进入第4个动作，甩动双臂。那么顺序呢是先左后右，每侧用力甩10次。好，我现在向大家示范，左侧开始，自然伸直，甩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一定要用力甩。甩完左侧，我们再甩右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这是第4个动作了。好，以上4个动作就是完整的宣肺理气操。任何运动都是要坚持的，坚持做，作用才能出来。好，本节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周老师。睡觉打呼噜是生活中很常见的表现了，可以说是普遍存在的睡眠现象。这个除了会让人觉得很吵，也很影响打鼾者的睡眠质量。我们肺主皮毛这个专栏已经更新9集了，还在更新中，都是很简单有效的调理肺脏的小方法。现在有1000多人购买了，这些朋友在我们的专栏中找到比较合适自己的养肺方法。我们肺宣胃气，把肺养好，不仅仅可以调理呼吸系统、皮肤毛发，还可以提高我们的抵抗力。如果你觉得需要养肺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购买。下面我向大家分享调理打呼噜的穴位点按法，下面大家跟我练习一下。我们要调理打鼾，就要坚持宣肺祛痰。好，第一个动作，点按阴陵泉，它在小腿内侧胫骨内侧髁下缘凹陷处。好，找到位置，用拇指点按，每次点按5分钟。这个动作就是调理我们脾脏，让脾脏更好的运化湿气。第2个动作，点按丰隆穴，它在小腿外侧，先找到外踝尖，外踝尖上8寸的距离，
距离胫骨1.5寸。好，按中会有明显的酸胀感。找到位置，左右各点按5分钟。丰隆穴是去痰湿必用的要穴。第3个动作，点按中脘，它在肚脐向4寸。好，找到位置，我们可以这样点按，稍稍用力按住，然后我们点揉，每次5分钟。这个动作有疏利中焦气机、补中气、梳理中气、帮助宣肺的作用。第4个动作，点按天枢，它在我们肚脐旁开2寸的位置。找到位置，我们可以这样点按，也是稍稍用力压住，然后点揉。天枢穴具有通调松腹气机的作用，可以帮助我们缓解打鼾的表现。每次5分钟。好，以上这4个动作，每天早晚各做1次。打呼噜的朋友，试试坚持一段时间看看。好，本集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